哇，很开心！今天我们又要来花莲的深山溯溪了。昨天晚上我特地跑去那个我们家的 Seven， 这个我们台湾的这个 MIT 的精品厂商，他是做那个溯溪防滑鞋的，寄给Honda一双防滑鞋，那要我来测试它的舒适性跟它的止滑性。那所以说今天我们就给它来个开箱，看到底我们的 MIT 的东西有多赞。好，我们来开箱。哇，这个看起来就觉得很赞，你看，耶！那我们来看看哦。哇，太赞了吧！嘿，这个鞋子不错哎。哦，这个果然是台湾精品啊！我们给它拆开看看，到底是长什么样子。我这个还有一个包装袋，怎么样哈？哎，真的是台湾精品哎！你看，真的是 MIT 台湾精品哦，这真的是台湾精品的，超赞的哦。哦，然后它的鞋子，我在看这个鞋子真的是，目前为止我看就觉得它超漂亮的，整个造型很赞。然后是 Made in 台湾的，对了，还有这个，它这个有加钉子哎，防滑鞋加钉子的，哇，这个一定是超赞的啊！这等于是添了一双神兵。那今天溯溪靠这个应该会。穿起来应该很舒适，然后防滑性超赞的。那我们今天就穿着它来试看看，到底今天的防滑效果如何？走吧。很荒凉，感觉起来有点危险了。危险哦，主要是怕蛇而已。对啊，所以说要记得这个棍子有没有哈？打草惊蛇。哎，兄弟，哎，你看这个，哎，这个有那个，好像是那个生态的立牌，代表这是有路的哦。哎呀，还是我们再走看看。好，走看。哦，有那个立牌，对不对？荒凉了一点。对啊，这个两个走到迷路了，这像话吗？这在山里面迷路，千万不要慌张，沿着溪边走就对了。我们旁边，哦，旁边就是溪流。这样就对了。这是天然的树莲。哦，好凉哦，这个地方，舒服舒服。小心小心！哎，这个是以前的那个，他们以前就有做这个公式，你看，好赞哦！这是水闸门哎。哎，兄弟，这山苏园呢？哎，对啊。哇，整片都山苏啊！对啊，对啊。哇，哎，但是兄弟，你有没有看到一个特别的东西？我刚有注意看到这个地方。哦，没有？你说那一个东西啊？对啊，这不知道什么东西，应该是一个监视器还是什么的，有没有？嗯。树下有没有哈？对。树下一个监视器，这还有水管，这个喷山苏的，我这整片都山苏园。哇，哦。对，好像是水管，我还在想那怎么横在路上呢？那个水管那个是接水的，接水用的。这整个山苏园，哇，这个好原始的地方，这个地方最适合种山苏了。好，走啊，继续走啊，继续走啊。这个还有公寮啊，这个还有公寮，这是他们种山苏的公寮。哇，这个还有篮子，你看，还有公寮。这是那种采山苏的工具，哦，采山苏的工具。哦，哎，对了，我们这个到山上来因为这个一整片都是人家那个农民这边的当地原住民种的那个山苏，所以我们经过就好了。
哦，这个它做的很密很漂亮哈。嗯，哎，不错不错，这个是意外的惊喜。好，那我们就继续走吧，兄弟，走吧。其实这野外这个山蔬哦，其实是可以吃的。如果说真的我们到山上没有蔬菜可以吃的话哦，山蔬的那嫩芽是可以拔来吃的。像这个，你看这个，这就是它的嫩芽，这个有没有？嗯，这个是可以拔来吃的哦，这是可食用的，生吃都没问题。因为这个是一般山蔬这个没有在撒农药的，所以我们这个荒野求生哦，要记得到山上有山蔬是可以，那嫩芽是可以拔来吃的。嗯，好，走吧。秋海棠的花，哇，整片的秋海棠，好，哇，满山满谷的秋海棠啊，好赞哦。耶，哎，我们到了第一站呢，这就是鼎鼎有名的中美合作。哦，这是一个很漂亮的深潭哦，我超喜欢这个深潭的。然后我们就继续往上走吧。对，我们这样走着走着就发现到这个木头，这个木头它应该是有指示作用，然后这个有指示作用，这个上面有叠石头。代表这应该是有一条人走的路，像这样子。所以说我们等下用这个走的话会超捷径。好，走吧，兄弟，走吧。哎，终于了！哦，哇，天哪，是哟是哟，呼呼！哎，阿兰终于喽！哎，抽！哦，是，耶！哇，太赞了！哦，是，哎，没事呢。哦，跟你聊哦，还不起来。软干细线博大鱼就这样子哦，耶！赞了哇！果然是高手，阿兰这个还不小哎，哇，好肥哦，真的赞！我们到一个新的点，然后现在我们的阿兰他现在要准备用他的最厉害的。所谓的油铅钓法，这是它的木印。然后这阿兰，他等下准备开始攻击这个钓点，期待他有好的成绩哦。哎，兄弟，你看，它水里有酒瓶呢。对啊，你看它什么东西啊？是不是有陷阱啊？我觉得是陷阱的。还是我们上去换装，我们再去看一下。好啊，有鱼哎，哇！哇，在跳。哦，这个深潭很漂亮哦，这个。哎，我们再去玩水好了，好不好？哦，走一走，有点热了。天哪！原来这酒瓶，它是挂着这个，
这是钓鲈鳗的钩子，钓鲈鳗的钩子，它是用这样子的绳子有没有？然后一串的绳子，然后用这个鲈鳗的钩子。那个酒瓶是让它浮在水面上的功能，原来是钓鲈鳗的。哦，终于了解了，这是当地住民做的一个钓鲈鳗的陷阱。但是它没有陷阱。对啊，我觉得它怎么没有网子？没有网子，它这不是网子，它是那个9连钩啊，九连钩，它是钩那个什么那个叫西哥啊，或是什么一些西那个鱼啊，它在钓鲈鳗用的。你但是看它钩子上都没有饵的，对不对？对啊，它都被吃掉了。它如果没有吃掉的话，就是中鲈鳗。哦，所以我刚才下去看它里面钩子都被都没有饵了，都没有被吃掉了。那你刚才看到什么汤鱼？对啊，还不少哦，不少，很多哦。然后都在那边岸边，因为那边比较深的真的，3米有。所以我觉得这地方是一个还不错的那个。哦，对啊，赞哦，而且鱼很多的，鱼很多哦。等一下这个点要钓，钓看，钓来钓看，是哦，钓看哦。好，那过来我们这边继续再往上。好，哇，太漂亮了吧！